在这个春寒料峭的夜晚，李大爷躺在床上无法入眠，他的身体被一阵阵剧烈的咳嗽所折磨，每一次咳嗽都像是有千百只小手在他的喉咙里抓扯。他试图找到一种舒适的姿势，但徒劳无功。咳嗽声像是铁锤一般敲击着宁静的夜晚。这并不是李大爷第一次经历这样的夜晚，他的咳嗽已经持续了好几周。每次去医院，医生都开了一些止咳药，但效果并不明显。这让李大爷感到困惑和苦恼，他开始怀疑自己是否永远无法摆脱这个困扰。就在李大爷准备再次忍受这个漫长的夜晚时，他突然想起了一个朋友提到的中医草本疗法。尽管他对中医并不了解，但现在他感到已经没有别的选择了。于是第二天一大早，李大爷决定寻求中医的帮助，希望能够找到解决他咳嗽问题的方法。这并不只是李大爷的故事，而是许多人在面对长期咳嗽问题时的真实写照。咳嗽虽然看似简单，但背后可能隐藏着许多复杂的原因。对于中老年人群来说，特别是那些长期饱受咳嗽困扰的人来说，寻找有效的治疗方法尤为重要。咳嗽的原因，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可以由多种原因引起。首先，最常见的咳嗽原因之一是感冒或流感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咳嗽通常是由病毒感染引起的，伴随着其他症状，如发热、鼻塞等。此外，过敏也是引起咳嗽的常见原因之一。当人体暴露于过敏源，如花粉、尘螨等时，会引发咳嗽反应。另外，咳嗽还可能是气管炎、支气管炎等呼吸道疾病的症状。这些疾病导致气管或支气管受到炎症或刺激，引发咳嗽，以清除呼吸道内的异物或分泌物。除此之外，吸烟、空气污染、气候变化等环境因素也可能导致咳嗽的发生。对于中老年人群来说，特别需要注意的是慢性咳嗽的可能性。长期存在的咳嗽可能是慢性疾病的表现，如慢性阻塞性肺病、支气管扩张症等。因此，对于长期咳嗽问题，尤其是伴随着其他症状如呼吸困难、胸痛等情况时，应及时就医进行诊断和治疗。综上所述，咳嗽虽然常见，但其原因却多种多样。了解咳嗽的可能原因，有助于我们更好地选择合适的治疗方法，从而有效缓解这一困扰人的症状。中医草本疗法概述。中医草本疗法源远流长，是中医传统治疗体系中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它以天然植物、动物等为主要原料，结合中医理论，通过煎煮、浸泡、研磨等工艺制成药剂，用于预防和治疗各种疾病，其中包括了治疗咳嗽的应用。这种疗法的核心理念是辨证施治，即根据患者的体质、病情、病因等多方面因素进行个体化的治疗。因此，中医草本疗法不仅针对疾病的症状，更注重调理人体整体健康，增强机体的抵抗力和自愈能力。中医草本疗法的优点之一是温和安全。大多数中草药都是天然的植物，相较于化学合成的药物，中草药通常具有较少的副作用和毒副反应，适合长期服用。此外，中医草本疗法在治疗过程中往往会结合饮食、起居调理等方面的建议，以全方位促进患者康复。适用于咳嗽的中草药百合，性味甘凉，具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适用于痰中带血、干咳无痰等症状。川贝，性味苦寒，主要功效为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，常用于热病引起的咳嗽、痰多而粘稠的情况。桔梗，性味苦辛，具有宣肺平喘、清热化痰的作用，适用于肺热痰多、咳嗽声音低沉、痰黏难咳等症状。枇杷叶，性味甘平，主要用于清热化痰、止咳平喘，常用于肺热咳嗽、痰多粘稠等情况。杏仁，性味甘苦微寒，主要功效为润肺止咳、化痰散结，适用于燥热咳嗽、痰中带血等症状。以上草药不仅可以单独应用，还可以根据患者具体症状进行配伍使用，以达到更好的治疗效果。但需注意，草药的剂量、用法和用量需要在专业中医医师的指导下进行，避免出现不良反应。这些中草药在治疗咳嗽中的应用，既可以缓解症状，又可以调理肺脏、提高免疫力，是一种安全有效的治疗选择。